细的话，它又太软，也比较不好穿过去。那这个五就刚刚好。请问这个是小雏菊？小雏菊，这个是那个小花市里面买的。就喜欢他买回来就一直放这里，不用对对对，要偶尔要，像前几天都下大雨，像我有的花都泡烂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是用枝的，漂亮的小雏菊，对对对。哎，子瑜你看，这样就串过来了。雏菊，对对。你也要有时间才来做这些。对，我只是，所以现在我比较。哦，原来它很好穿。对，你看它现在就穿了。伸缩的也可以。那因为要主打泰雅的一些传统植物，所以我比较走薏苡还有清汤力。对，因为我现在穿了，我发现其实很好玩，对，而且很好。对，对，对，你穿的吗？上次有穿，穿一穿，不知道谁拿去了。王王老师这边东西很多啊，他也很忙啊。没掉下来哦，没有。来，这个你们也可以看到，这个一片一片的是什么呢？啊？你知道吗？穿山甲的壳有没有？这个啊。然后一片一片，据说那个汉族他们是说有中药的那个，可以。哎呦，有啊，中药店啊，做中药，名贵中药。那这个就是我们，你看我们那个那个老公，他们就是说把那个什么穿山甲穿粉，然后一片一片。好，这个放大。啊，脚是三枪的脚。对，你这样就是一个视频，就很简单。哦，你吃的一身。哦。所以它可以，其实这个就穿了一大圈，就是挂在头上。哦。所以任何东西都是可以拿来多做利用的。这也是他的战机啊。也是战机啦，但是除非嘿要常常带给人家看，才知道说哦，原来你抓过穿山甲。哦，你抓过那个什么三枪。